里的冰箱要不要买大量的收纳盒来收纳呢？正好姐妹家最近装修，忘我家暂时存放了这么个大冰箱，干脆录一期冰箱收纳吧。先说我的收纳原则，第一步一定是读懂整个冰箱内部的结构和功能，每一个冰箱的尺寸功能都不一样。收纳的原则首先是最大限度的利用冰箱原有的结构分区，所以收纳盒是一个辅助工具，不要喧宾夺主。冰箱最上层可以收纳这种不是每天都用的，比如饮料。这个最上面一层呢，也可以收纳鸡蛋，不过那鸡蛋就要买那种可以滚动的那种鸡蛋盒，但是适合双开门冰箱的冷藏区的这种滚动的鸡蛋盒就很难找到。接下来触手可及的这一层，我安排了一组的保鲜盒，剩下的饭菜、预制的隔天再用的饭菜以及洗好的水果都可以存放在这里。这个熟食中转区的保鲜盒要注意两个问题，第一呢，别买太小，我这里头的这个保鲜盒是2升的，外头这个呢都是1.5升以上的，一般买1.5、1.7到2升的比较合适。第二点呢，是因为这个区域是装熟食的，所以保鲜盒一定要买最好的。在下面这一层呢，就需要留白。冰箱里面要有一个空间放得下一整只锅子，比如说有些卤菜需要在冰箱里面凉透的话，就放在这一层。这个灵活的空间呢，要留在最方便存取的这一层。终究还是添了一整组的保鲜盒，就是下面的这一层。这一层呢，我安排了鸡蛋存放区，可以存36到40个鸡蛋。这一组也是适合所有双开门冷藏区的一个组合。下面这一层呢是气密保鲜空间，适合存放一些补品、保养品、干货食材和面膜。这个是暄润保湿空间，具有很好的保鲜保湿效果。这种抽屉式的保鲜层最适合的收纳辅助工具就是这种牛皮纸袋，纸袋只需要大小2个尺寸就可以搭配出不同的组合。下面这层也不要做切割，有时候我们的一整条鱼就可以放在这下面。接下来是大容量的冷冻区，冷冻区里的这款保鲜盒，它几乎可以放在任何尺寸的冰箱里，可以放在这种大的双开门的冰箱的冷冻区。放冷冻区的话，需要盖上盖子，也可以放在薄型冰箱的冷藏区，用来存放水果蔬菜。不用盖盖的话会更好用，装得更多。这一层呢，我是放了2个大的保鲜盒，这2个盒子呢用来存放饺子特别好。注意这款饺子的外包装尺寸，它也是已经考虑到了冰箱存放问题的，尺寸是刚刚好。如果是自己家包饺子的话，只需要留着这款饺子的格子，然后呢就放到这个盒子里进行冷冻就好了。同样在冷冻区，我也需要一个地方是留白的，当需要的时候，这个搁冰桶的位置可以搁整箱的肉。而下面这种抽屉，如果需要切分的话，也是用那种牛皮纸袋，再结合拉链保鲜袋就行了。不然的话，要是姐妹送你1箱肉或者是2只大长腿，你就没办法收纳了。最后说说冰箱两边的侧拉门，瓶瓶罐罐最好的归宿。也可以买这样的小格子，别买太多，1、2个就够用了，用来收拢规范这种小的调料袋子瓶子。下面的这个区域可以放各种高大的牛奶，喝剩下的酒瓶子。